蒋西祠设置这么多法阵，也不嫌麻烦。他疼惜孙子，可不希望这枚魂镜再出什么问题。 你怎么了？快点跪！不好，走！移神换体后，你便可以真正拥有那具身体了。 有劳仙子了，一枚，小雪。 一定要尽快将自己的魂镜找回来。如果再有什么差错，怕是奶奶我也无回天之力呀。